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是 Dan. YG 男团 Treasure 成员 방예단 마쇼 宣布退团了。今天 YG 娱乐官方声明， Treasure 之后将会以诗人体制进行活动。방예단 마쇼 经过长期讨论后决定结束专属合约了。马秀因健康上的原因需要充分的恢复时间。방예단的情况则是为了制作能够以制作人成长的环境而下了这样的决定。粉丝们应该有在等待两个人的回归，公司也是觉得非常遗憾，但是希望大家能给予鼓励与音乐。 马秀为什么好遗憾，但是本来就觉得野丹solo比较适合，会音乐两个人的野丹solo比较适合， Treasure 诗人组合感觉更好，看起来是不错的决定。结束专属合约的话，该不会是离开所属公司吧？庞彦的专属合约结束应该是以艺人结束， YG 不会这么容易放走他，应该会以制作人重新签约的。早在几个月前停止活动的时候就猜到会这样了。对于庞彦的马秀的退团，大家觉得怎么样呢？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个 YouTube 频道的留言，在一位女网红的影片底下，一位网友留言裙子太短了，以后不要穿这个裙子。然后马上就有网友留言，你算老几该是别人穿衣服？嫌裙子短的网友接着回复，我是可以这么说的人，大家觉得不管是什么观众，有资格说裙子短不短吗？有，这位网红在底下留言，是我母亲。啊，回复的太可爱了，可以，就是啊，是可以说的人，可以，母亲是什么都可以说的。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在论坛受到非常高关注的贴文。如果现在出道的话，会不会有人气的男歌手？年轻的观众们，大家好好判断一下。酷儿已结婚。 余杰森曾经说过，如果重新出生的话，就想要以已结婚的脸出生。 H.O.T. 강타 H.O.T. 토니 조성모 제키 은지원 NRG 노유민 GOD 윤계상 땡큐 少年团 Dan. 所以大家觉得如果现在出道的话会收到很多人气的男歌手是哪一位呢？啊，对，啊。